欢迎收看北京34岁已婚有娃的全职妈妈超级低气压无敌暴躁的一天真实日常。早上好啊，家人们！扒开俩眼起来就是给这小孩补作业，困得我嗷嗷的。这个赖我，昨晚上10点半就跟他爹俩人昏睡在个沙发上，夜里2点爬回床上，把这事儿忘得干干净净。他今天要带这个卡片去幼儿园，要求家长后面都写上名字。幸亏早上他睁开俩眼就问我了，不然又瞎米了。然后就导致出门晚了，他还磨蹭，就是你越着急他越慢，大树懒一样。出门这北京怎么早上这么热了？又热又晒又闷的，下雨刚凉快2天又不行了。到家第一件事啥也没干，先把我的可移动小空调推出来。我是现在还没敢开空调，怕它吹感冒了，但是晚上睡觉都用这个了，3档模式自由调节，还挺方便的。咖啡是昨晚上没喝完的橙汁，我夜里2点给放冰箱里了。早饭是昨天稻香村跟我妈那儿摇来的枣泥方酥，我是最爱吃这个，猪儿子是最爱吃那个枣泥花酥，反正都是枣泥的。这空调你别说，有就比没有强，100度广角吹风，整个餐厅都能照顾到，还挺好的，比电扇凉快，比空调省电。吃完饭干了这杯橙 C 美式，视频配完音起来干活。昨晚上加今儿早上的杯子都给我留着呢，还有这热水壶，肯定是那天我老公榨果汁溅上的点子。我这300-400多大近视都能瞅见，他一个5.0的眼睛愣是看不见。你就说吧，就有时候真不知道这男人的眼睛是咋长的，他们只能看见他们想看见的。完事儿转上缸衣服，我这昨晚上想挺好，今儿洗什么洗什么，结果这洗上发现没啥东西呀，左想右想也没想起来，直到这会儿夜里11点我配音才想起来，我说把猪儿子小床上这个围挡洗洗，早忘一边去了。早上着急找衣服，结果乱七八糟啥也没找着，给我整了一肚子气。这小孩是扒拉一次就全乱了，人室友都折腾出来叠了一遍。我今儿最大的失误，心情一切不好的来源都源于这根莴笋。早上买的时候我就犹豫想吃，但是实在不会削，懒得弄，结果这削皮的时候真是能让我削掉一半肉去。然后还为啥生气呢？就是莫名其妙的看哪儿都不爽，很烦躁，各种不顺。擦这个莴笋直接把我整急眼了，我想弄个凉拌笋丝儿，我觉得应该不是切吧，就我这刀工，结果是擦不出来呀，它是太硬啊还是咋回事？然后焯水这一步反正就是步步感觉都不对，哪整的都是。直到这一步做完，我感觉这一根莴笋已经被我浪费掉2/3了，就有一瞬间我都想把这一盘子笋丝给周垃圾桶里，早上就不该买，气死我了。厨房出来喘口气儿，先把衣服晾上。小玲开机歇了会儿做饭，这饭做的也是翻了个大车了。豆角本来没啥难度，炒加水咕嘟熟就行。结果我也不知道咋搞的，加完水突然溅了我一身，幸亏我加的不是刚做开的水，还得换身衣服。更烦的是还得洗衣服，而我的洗衣机刚工作完。昨晚上那小子刚兴致勃勃的跟我换个差不多的亲子装，我一会儿还得给洗出来，然后晚上他回来之前晾干了再穿上。今儿这饭做的亲儿给自己添堵加找事儿呢。人在气愤的状态下是不是就巨能吃？我把俩菜几乎全吃了。但是那个笋丝有一半还咬不动，难道是我皮削薄了吗？不应该吧，反正是能吃的都吃了，撑死我了。下午把衣服洗了，这在屋里坐着没干嘛就哭冒汗，看了眼今儿体感是36度，起来给自己榨了杯西瓜汁儿，又剪了会儿视频，本来想去趟超市，但是太热了懒得动了。出门接他之前冰箱里掏了瓶薏米水，我还挺爱喝薏米水的，但其实口感跟那个大米粥上面汤似的。我本来穿的是短裤，结果就换成了长裤，一个是太晒了，一个是我心说这刚6月份再不穿后面2月更穿不了了。结果出门我就后悔了，没走2步呢就一脑瓜子汗。接上他，今儿周2有节英语课，他也喊热，感觉以后这个点我都可以开车接他了。慢慢悠悠走到教室，可算凉快点了。他上课我继续剪视频，到家大嘴一张就是炫。我说这西瓜要是不切，你是不是也能一口都放里啊？这吃饭估计是随我爸了。我的晚饭就是酸奶加麦片加西瓜，其实我一点都不饿，但不吃怕自己犯猪瘾。天一热也没胃口，吃点凉的还舒服点。此时此刻我满脑子都是冰激凌冰棍，明天说啥我也来一根。沙发上讲了会儿书，此时此刻刚7点半，我困得眼都睁不开了，头巨沉。清醒，母慈子孝一下，就这书上画的草莓小饼干他都要抓起来吃一把，叫他猪儿子真是不冤枉他。行了，今儿到这儿吧，我要早点睡了，明儿见。